但那个我们今天我们小组的人讨论之后，然后我们可能还会再做一个改版。然后那我们现在这边就是可以让，是预计说可以让大家可以打你关心的公司名称或统编，然后就会出现公司的投资网路，然后或是说你想要查的话，你也可以查董监事的投资网路这样子。那比如说我可能打个统，那比如统一。突然不会动，奇怪。网络，这是网络的问题，这不是 bug 的。网络挂掉了。好，那我先试一下。那如果说我用王雪红，这样，王小姐，对不起，每次都拿她来当做我们的示范例子。对，真的是网络的问题耶。好，太好了。好，今天网络有问题，所以很不好意思。好，那反正就是我们会就打算是希望，基本上一定是有公司跟董监事的。那我们还考虑说，他再加一个说地址，就是说可能打了某个公司，然后顺便给出跟他相同地址的其他公司这样子。那我们讨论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另外一个页面的格式，然后到时候希望大家都可以点阅的愉快。那如果说一开始大家看到这个网站，你不知道从何看起的话，我们也会再提供一些排行榜之类的东西，让大家可以有一些东西，那个你知道说，你想要看一看排行榜之后，然后再去看看这些排行榜上面那些公司具有什么样的网络特征这样子。好，大概是这样子。好，谢谢各位。